3D 打印都听说过，3D 金属打印你听说过吗？嗯，走，今天带你去瞅瞅。哇，这里边全都是镂空的，这个是骨科植物，为人体提供定制假体。这个呢，就是 3D 一体打印出来的飞机发动机上的燃油喷嘴，你看这里头构造多精细。这个要放在之前啊，得20多个零件焊在一起。现在呢，一体化成型，可以减轻25%的重量，提升30%的强度，增加20%的燃油效率。这简直是又轻又硬又高效啊！关键啊，它可以给每架飞机节省300万元的经济成本，真值。这些就是 3D 金属打印的原材料，金属粉有铁的，有钛的，有不锈钢的，组合在一起有上百种。哎，你看这里头多细腻，跟流沙一样。这个细度啊，只有20-30微米，比咱们吃的面粉还要细。你别看它细啊，这分量可不轻。是真的很沉。这个就是 3D 打印设备，看着是不是特别带劲？现在啊，就打印一下我手里的这个汽车零部件，看看是怎么工作的。师傅，可以开动了。Ready go！ 快看快看，已经开始打印了。这四个激光头去烧结这个金属粉，火花四射。它呢就像叠罗汉一样，一层一层一层，哎，叠成我手里的这样的一个零件。这一层金属粉的厚度是40微米，要打印3804层才能达成这个零件。你说它能不精密？这个呢是大型 3D 金属打印设备，在全国啊不超过10台，敬业就占了3台，可以打印1.25米乘1.25米的产品，高端定制产品就得用它。我回去想想，我打印个啥？